师。各位前会长，各位师兄，那是有点低的是，大家有什么好的愉快的事情还有什么特别的事情，都可以跟我们大家来分享。有什么要跟大家分享的？我这边在讲我们的交接是六，因为刚才有一位师兄还没有进来。我们的六月三十接下来的我们的一个比较重要的这个会议就是我们的会长交接那在六月三十，在我们的新庄汉品酒店啊，这一次韩国我们的庆北姐妹会啊，也有很会长我有跟他通过电话，我们的那个申会长韩国的申会长他有说他要率团率三十位的访问团要来参访我们的会长交接，那到时候我们也是要请发挥我们的国际的司仪我们的友谊伸出友谊的双手尽量大家来道酒来给宽带一个阿公，让他来说觉得很难忘的回去这一趟的我们来参访我们的会长交接这个议程这个韩国会要来但是呢，我们要未雨绸缪，因为这个现在还没有很明确的告诉我们它的行程那么我是想说，以过去的这个经验伊拢即，咱普通拢，咱平均嘛，招待咱一天即伊有了部分因哦旅游，因来遮那么一两块，包括日本的嘛两块，拢一天咱拢爱招待伊一天一天对哦。而且这个未雨绸缪咱都爱首先呢爱规划讲，因来的是咱一天，不要那么来接待是要甲带伊到遐旅游一天的。一个例子然后来九湖水口伊拉是讲来伊部分的都一样都超一天的行程基本上是讲他的行程我们还不晓得啦他等下会议抽空的时候咱在准备一天准备一天讲来才来伊来这一天来个消耗掉所以讲可能我会甲会长甲大行的咱最近的咱来韩秘书来勘察这个地形，啊，看各位有啥物较好的所在你也想讲一天哩去到伊啊，情景较好，到时咱最近咱来个勘察这个这个会议筹码很重要咱还没有做不一定是因为他行程来不了，我讲你来啊，随便你走。连交代都无，不过这款机会少，你建议他们来录的这机会少，是不是？所以讲，咱还有这形象。谢谢我们的陈庆会长是我们的国际主委。